这是早上现从葡萄园采摘的葡萄，连半个小时都没有，直接倒进这个大的容器里面压汁了。特别好奇这种酿酒的葡萄跟水果葡萄有什么不一样，又酸又甜。看他这个表情好像一言难尽呀。路易说要请我们尝一下现榨出来的葡萄汁。干杯，干杯。看现榨出来的白葡萄汁是这个颜色的，就这个酸甜度太齁嗓子了，闭着眼睛喝真尝不出是葡萄汁。注意了啊，接下来就是这颗葡萄妥妥的华丽变现之路啊！因为今天喝的葡萄汁变成香槟酒得是5到20年之后的事了。看这个大桶煤，榨好的葡萄汁就灌到这里面进行第一次发酵。酿造香槟最关键的技术来了，比一般酿造红酒多了2个步骤。第一个就是装到这种瓶里，加上糖和酵母进行二次发酵，香槟需要在这里面生长个15个月到几年不等，这中间还要不间断的用这个机器进行转瓶沉淀杂质。另一个关键步骤就是除这些渣，为了去除发酵之后沉在瓶口的酵母残渣，他们竟然想了一个办法，就是把瓶口带残渣的部分用-27度的低温快速冷冻住，开瓶盖的时候里面的气体就会把瓶口的冷冻固体冲出来，那这一瓶不是损失一点酒吗？再补充一点基酒和糖浆，用机器把这个瓶塞压进去，再在这儿贴上标签啥的，那这瓶香槟最终就可以卖了。这整个过程时间真的非常的久，工艺也挺复杂。他这一路说下来，我终于明白了香槟为什么比别的葡萄酒都要贵了。Vous avez déjà 9 euros de jus dans la bouteille。再加上好几年的储存，还有瓶子包装的成本和各种人工机器的操作。其实全世界很多地方都能出产白色气泡酒，但只有法国的香槟产区出产的白色气泡酒才能叫香槟。这种加糖的二次发酵法200多年前就开始使用了。他这儿的香槟酿造法也是制作气泡酒里头最贵的、品质最高的方法。听起来挺复杂的哈，我只知道他现在开的这瓶已经有20年了，要是不使劲晃的话，他的开瓶声音是这样的，或者是这样的。跟着路易逛了一天的工厂，临走之前他特意拿出他哥从中国带回来的小物件来问我，他说这个挠后背挺好使，但是这个东西挠哪他就不确定了。看他跟他老公热烈讨论的模样，我差点没把一口香槟喷出来，这些葡萄多么不容易才能变成香槟酒啊，说什么也得忍住咽下去。求赞。